什么？现在就连木工师傅都想做金属骨架衣柜啦？内部没有用一块木板，无甲醛无异味，装好就能立马入住。加厚型全碳钢金属材质，每米承重200斤，而且全是挂衣区，没有叠衣区，能省一大半家务活。外加卡扣式的设计，所有配件都可以灵活搭配，轻松重置收纳空间，直接让小卧室也能享受到步入式衣帽间的感觉。这样的衣柜，你别说木工师傅了，就连装修经理他都得上门过来抄作业。